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本书，我最近读的叫《这个世界会好吗》，是梁漱溟先生晚年的一本著作。梁漱溟先生可能很多年轻人不了解他，他生前被称为中国最后的儒家啊，他所处的时代是西方文明大局进入，所以是一新一旧的一代，他应该对西方文化做了非常深入的思考。而我的话呢，我在澳洲生活了20年，我在中国也生活了20年，我在这个两边都生活过，两边都学习过、工作过，所以我对中西文明的差异这个话题也非常有兴趣。所以今天我正好借着梁先生这本书呢，跟大家谈谈这个中西文明差异的问题。在讲到中西文明的差异的时候呢，梁先生举的一个例子呢，是举了中医这个医科这个例子吧。他说我们中医啊，我们中医如果有一个病人，他说10个中医去治的时候吧，这10个人给的药方啊，可能都略有不同。而且我们的医科上面讲的这个药材，我们用的是这个药是温的，这个药是凉的，这种非常抽象的字。至于你怎么去理解温和凉，每个中医也不尽相同。所以我们是一个不太注重规则的一个民族，我们是崇尚天才的这样一个民族，所以我们往往是把科学给艺术化了。所以跟它相比较的就是西方的这个文明。西方文明是哪怕我们做艺术，我们画一个画，我们都是讲规则一二三四五啊。所以我们往往我们可以说是什么？他们是把艺术都给科学化了。所以说到这个的话，你可以想象得到西方的一个医生啊。只要他是正儿八经学过的一个拿过 qualified 的一个有证的医生的话，我相信他的水平一定比他这个领域里面300年前的那个高手要厉害。可是，在中国的医学里面，即使当下一个很厉害的中医，他也不敢说自己懂得比明朝的李时珍还多，或者比汉朝的张仲景还多，因为那些人啊都是通神的，是天才一样的人物，而每个人的在学中医的过程当中，完全取决于什么？他自己的天分和他的悟性。所以梁先生说的那句话说，我们中国文化是把科学给艺术化的，而西方人把艺术给科学化的，我认为这个评论非常到位。那个这本书里面呢，梁先生还提到了一个人，就是这个晏阳初先生。这个晏阳初先生呢，如果你拿他来跟梁先生做比较的话，我觉得是挺有意思的，因为他们两个人呢都是在19世纪末出生，两个人活得都很久啊。晏阳初先生去世的时候99岁，梁先生去世的时候94岁，就他们两个人呢几乎都是活了一个世纪啊，见证了中国的这整个大的变革的这么一个时代。啊，然后呢，梁先生跟晏先生呢都是学贯中西，而且他俩的着眼点非常相似，他们两个都想通过改造中国的农民啊来改造中国，所以晏阳初先生呢后来去了这个河北定县，这个梁先生去了山东的邹平县啊，都是想通过改造中国的农民啊来改造中国。但是呢，他们两个的具体做法就非常的不一样，就跟他们的两个人受的教育有关系。这个梁先生啊，家学渊源，他父亲梁冀啊，本来就是一代大儒啊，所以这本书名啊，这个世界会好吗？这就是梁先生，就梁冀先生啊，当时问他儿子的这么一个问题。所以梁先生出生在北京啊，受了很好，他的国学底子很好。可这个晏阳初先生就不一样了。晏阳初先生是个四川人，他小的时候啊，机缘巧合被他父母送去了一个当地的教会学校，所以他在这个教会学校吧，认识了几个传教士，后来这几个传教士呢，就把他介绍去了香港读书，后来一直呢，他就去了美国，最后他一直在美国的普林斯顿读到博士学位，回到了中国，所以这两个人都是学贯中西，但是梁先生呢是带着中国文化的基础去看西方文明，而这个晏阳初先生呢是带着西方文明呢去看中国文化，哎，所以这两个人的起点在这个角度来讲是非常的不一样的，所以他们两个也有交集，做了一些非常类似的东西。可是他们两个一个最大的不同是什么呢？这个晏阳初先生，认为我们中国当时的中国人的最大的问题是鱼穷落丝。啊，所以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呢，他就一步一步来。他先呢说要去解决这个识字问题，所以呢他去那边呢教农民识字啊，然后呢让农民饮用干净的水，然后呢给农民带去这个现代的种植棉花的技术，然后呢给那个接产婆啊学习现代医学，减少婴儿的死亡率，就他在解决一个一个具体的问题。可是这个梁先生啊，
就不会这么看了。他说这些问题就是晏先生所解决的问题的确是中国的问题，但他认为这些是中国问题的一个表象，他不是这个问题的实质。要解决中国问题的实质，他认为是我们的文化失衡，就所以他在思考的是如何把中国传统文化跟现代文明给接起来，怎么样去其糟粕取其精华，怎么样让人农民可以自治，然后后来抗日的时候怎么样建立联合政府，就他所思考的都是一些顶层设计的问题，所以在这本书里面他评价晏阳初先生的时候，他说晏阳初先生，他认为他很浅薄，他用了浅薄这个字，但是我能够想到的是什么，这个就是他们两个所说的文化的背景不同，因为当时还有两个人也做过类似的争论，一个就是胡适先生，胡适先生当时写了一篇文章说要多谈问题少谈主义，然后呢很快这个李大钊先生就反驳他，他认为应该先谈明白的主义再来谈具体问题，所以这个也能看出来什么，胡适先生是受了西方的教育，李大钊先生是受了中国的教育，这个就是这两个文明的一个很大的不同。我以前在国内读到这些书的时候我没有太多感触，但我现在有非常大的感触。我觉得西方文明里面造就的人啊，他们分工非常明细，就每个人就专攻着自己一个领域，而自己在这个领域里面他就会不断不断的踩在前的基础上一寸一寸的进步。可是我们中国的文明就一直在寻找那种天才式的人，他们这些天才式的任务在思考的是怎么样找到一个放之四海皆准的理论，一下子把我们的问题从根本上给解决了。所以这个中西方这两个不同的体系就必然会孕育出两个完全不同的人物。如果今天来讲的话呢，我觉得我们更需要一些晏阳初先生或者胡适先生这样的解决具体问题的人，因为如果我们老是想去呼唤那些天才式的人物，这个找到的话呢是很有效率，找不到的话很有可能会被带到沟里去。而在西方这个体系里面往前一寸就有一寸的进步，所以是错误可控未来可期，我觉得挺适合咱们当下的中国。